第四周，也就是第四篇《香条与基督身体的实际》，这是接续着已过的几周，在第二篇里面我们说到神圣奥秘的范围，在这个范围里我们经历了神在基督里将我们建造到我们的里面，在这个神圣的奥秘的范围里，我们也要来经历这个香条。所以这一篇的重点，我们这一周晨祷的重点就是香条，借着香条我们就能够带进基督身体的实际。好，我们看一下在这一周里面一共有四个大点，前三个大点就是说到这个香条，第四个大点就是说到基督身体的实际。所以讲到香条，第一个我们要认识的就是香条的意义。所以在第一大点我们就要认识什么是香条，香条的意义是什么。最重要的就是要经过十字架，凭着那灵并且分赐基督。香条不是一个交际，在第二大点就给我们看见一幅香条的图画。香条的意义是根据灵前十二章二十四节，这是圣经中新约唯一一次保罗讲到这个香条这件事。而第二大点从约翰福音十二章还有灵前十章就给我们看见这个香条的一幅图画。也许我们不太领会什么是香条，所以在约翰福音十二章和灵前十章这一幅图画就胜过了千言万语。在这幅图画里面我们看见什么是香条呢？香条就是从一粒麦子到成为一个饼，所以从一粒麦子到一个饼的这个过程就是一个香条的过程，就是一个调和的过程。到第三大点我们就看见香条的目的是什么呢？香条的目的就是要把我们引进基督身体的实际。所以到了第四大点我们就来看那到底什么是基督身体的实际呢？简单的说，基督身体的实际它就是一种的生活，这个生活是神人的生活，这个生活是团体的生活，这个生活更是一个调和的生活。好，那我们看今天早上弟兄姊妹在我们晨祷中，我们最有摸着的就是从灵前十二章二十四节带我们认识到底什么是香条。香条绝对不是一个交际，香条不是所谓的喝咖啡泡茶或者去爱宴。那香条在这里我们看见这个灵前十二章二十四节这里说，在香条里面是神将这个身体神将这个身体就是我们调和在一起。所以调和我们相调的不是我们，乃是神，是神自己把我们众人相调在一起。这里的相调英文叫做 blending， 后来我们的翻译都把它翻成相调，跟这个 mingle， 旧约里讲到 mingle， 那个是调和，是有一点的不同。那在灵前十二章二十四节这边说，把更丰盈的体面，弟兄姊妹，什么是更丰盈的体面呢？其实就是基督自己，把更丰盈的体面加给那有缺欠的肢体。这个加给就是借着分赐，所以在今天早上晨祷非常重要的，我们就是要知道到底什么是香条呢？简单的说，香条有三件事。非常重要，第一就是要经过十字架，第二就是要凭着那灵，第三就是要分赐基督。在我们的香条中，我们要核对到底有没有十字架，有没有那灵，有没有基督。有十字架，有那灵，有基督，这就是香条。不管我们做任何事，我们都需要经过十字架，凭着那灵分赐基督。特别早上弟兄姊妹，我们每一天早上的晨祷其实我们就是一个香条的聚会。每天早上六点钟我们必须停下我们自己，要与别人交通。
在每一天的晨祷里面，我们都是一种的学习。在今天早上陈先生的末了说到，在香调中，第一，我们要预备自己说话。啊，弟兄姊妹，在晨祷中，不管是分组，特别在分组的祷告中，我们要预备自己祷告。在分组里面也有5分钟的分享，我们要预备自己分享。好，弟兄姊妹，在晨祷中，我们必须预备自己，甚至前一天的晚上，我们就需要为着第二天早上的晨祷，我们需要预备自己为主说话。第二，弟兄姊妹，在晨祷中，我们需要学习，学习如何跟随那灵，学习经过十字架。感谢主，这是我们每一天早上晨祷我们所该有的经历。每一天早晨我们都经历，我们失去区别，能够和弟兄姊妹调在一起。感谢主，这个结果就是基督身体的实际。太好了，盼望我们今天不仅早晨我们活在这个香调里面，我们这一天也都活在这个调和里，在每一件事上我们都学习经过十架，凭着那灵分赐基督。感谢主，阿们。我只愿生